这个女人为了战胜对手，使用毕生所学开始做法，召来了成千上万只大黄蜂，铺天盖地的飞向自己，下一秒竟然变成了蜂王女神。对面的士兵直接被黄蜂淹没，没有丝毫反抗之力，领头的男人还想和他一战，结果也被密密麻麻的黄蜂包围。原来男人名叫阿鲁纳修罗，为了复活死去30年的母亲，抓了苏丽耶等5位天神，湿婆的分身老纳和他约定大战5次，每赢一次就放出一位天神。阿鲁纳根本不是老纳的对手，每一次都被老纳玩虐。该释放最后一位水神法罗内时，阿鲁纳想反悔，结果被老纳释放的飓风卷了出去。完成使命的老纳则回到山洞，重归湿婆体内。大难未死的阿鲁纳认识到自己能力太弱，需要增强自身实力，于是开始向梵天苦修。若干年后，终于取悦了老头。当梵天来赐福时，他知道不可能求取不死恩赐，便请求世间生灵，无论是一条腿、两条腿、三条腿还是四条腿，都无法杀死他。如果还有没想到能干掉自己的生灵，那也只能在自己的王国，还必须是亲自邀请来的人动手。梵天想了半天，还是如他所愿。自以为无敌的他制定了两个方案复活母亲，一是从炎魔的幽冥界放出母亲的灵魂，二是向帕尔瓦蒂苦修。次日，阿鲁纳就开始大战炎魔，企图抢走母亲的魂魄。湿婆为了阻止他扰乱三界，派出战神儿子鸠摩罗去战场。等鸠摩罗坐着他的大飞机来帮忙时，炎魔的大军早已团灭，只剩炎魔自己苦苦支撑。眼看炎魔也要凉凉，战神鸠摩罗及时赶到，一脚踹倒了阿鲁纳。随后炎魔离开战场养伤，留下他俩战斗。阿鲁纳却不愿和鸠摩罗拼体力，一路且战且退，把鸠摩罗引到了小屋旁，用母亲的尸体博取他的同情，进行道德绑架。鸠摩罗从小就特别希望有母亲的陪伴，瞬间同情心泛滥，承诺定会帮他复活母亲。回到家，鸠摩罗就向父亲求情，想让湿婆复活阿鲁纳的母亲。湿婆以违反自然法则为由直接拒绝了。鸠摩罗负气出走，因陀罗担心战神乱来，就来劝诫鸠摩罗，说可以想办法帮他破解诺言。鸠摩罗认定自己一旦许下诺言，必会全力去实现。因陀罗又开始作死了，他竟然拿三相神举例对比，讲他们的赐福诺言都会留有余地，找各种空子推翻。被赐福的阿修罗一一被宰了，还说你的老爹一直在玩这个游戏，现在轮到你自己了。鸠摩罗气得一把推翻了因陀罗，因陀罗爬起来后更加口不择言，说鸠摩罗除了有个好爹妈啥也不是，甚至他的爹妈也不愿理他。鸠摩罗被气得浑身发烫，竟然回炉重造变成了出生时的能量球。好在湿婆带着他的9个母亲及时出现，把鸠摩罗换了回来。与此同时，阿鲁纳又开启对帕尔瓦蒂的苦修。自从鸠摩罗回炉重造后，帕尔瓦蒂对大儿子格外上心。通过长时间的交流沟通，鸠摩罗终于对他吐露心扉，羡慕弟弟加内时可以拥有父爱母爱，而自己只是一个战斗工具。帕尔瓦蒂为了解开鸠摩罗的心结，答应去给阿鲁纳赐福，兑现儿子给他的承诺。在阿鲁纳的邀请下，帕尔瓦蒂来到他的王国，用神力复活了阿鲁纳母亲的灵魂。但他的母亲并没有因复活而高兴，反而责怪阿鲁纳不让自己入土为安，使自己得不到解脱。在聊了半小时后，母亲请求帕尔瓦蒂赐他解脱，然后消失不见。阿鲁纳不能接受自己奋斗一生换来这样的结局，便准备攻击帕尔瓦蒂。湿婆前来阻止，把他胖揍300回合，但碍于梵天的赐福，湿婆也杀不死阿鲁纳。眼看两人的战斗太无聊，帕尔瓦蒂来到他们面前，准备宰了阿鲁纳。因为只有帕尔瓦蒂是阿鲁纳邀请来的，只见帕尔瓦蒂身体泛着神光，引来铺天盖地的黄蜂。六条腿的黄蜂把帕尔瓦蒂团团围住，成了六腿四臂的蜂王女神，用黄蜂包裹住阿鲁纳，然后一刀下去把他碎尸万段。解决了阿鲁纳之后，蜂王女神如同家里也陷入狂暴，回不去了，直接化成龙卷风离开。提示奴所说的至阴之力只能是他的女性化身摩西妮，那么他会化成摩西妮大战蜂王女神吗？点赞关注看下集。这个男孩刚出生就被丢在河里，只因他是两个男人生的孩子。自从帕尔瓦蒂变为蜂王女神，到处搞破坏，所过之处一片狼藉，人们非死即伤。当他经过河边时，惊动了河里修行千年的水牛摩西斯，她是牛魔王摩西莎的妹妹。摩西莎被帕尔瓦蒂杀死后，他就一直向梵天苦修，获得梵天赐福。摩西斯索要不死恩赐被拒绝，转而脑洞大开，要求只有湿婆和皮湿奴生的孩子才能杀死自己。梵天竟然如他所愿，摩西斯觉得两个男人不可能生出孩子，自己已经变相获得永生，所以一直在河里等待机会向帕尔瓦蒂复仇。他直接用水围住蜂王女神的蜂群。为了让帕尔瓦蒂回归常态，同时解决水牛摩西斯，湿婆请求皮湿奴化身摩西妮和自己搞对象。皮湿奴作为宇宙的守护神，同意了湿婆的请求，但要咨询老婆拉克什米的意见，于是来到众人面前问老婆。अर्धांगनी होने के नाते मैं आपसे अंतिम बार जानना चाहता कि इस कार्य में आपकी स्वीकृति और पूर्ण समर्थन होगा।拉克什米表示自己没意见，但是办完事要及时回家。有了老婆的同意，皮湿奴就化身为不太漂亮的大漂亮摩西妮。他先去安抚暴走的蜂王女神。两人聊了半小时后，蜂王女神逐渐平稳下来，
开始坐在石头上冥想，但蜂群被摩西师困住，想要帕尔瓦蒂恢复正常就必须宰了摩西师。于是师婆就约摩西尼生孩子去了。只见师婆专心摇着达玛鲁，毗湿奴动情吹着海螺，十八个摩西尼围着他们跳舞。没多久，师婆和毗湿奴就在空中合体，他们的合体被称为赫利赫罗。有想看的可以去主页合集找另一部剧。赫利赫罗产生的能量给全宇宙带来了福音，此时在评论区留下愿望都将被赐福实现，一顺百顺。随着师婆和毗湿奴合体的消失，一个自带护体神光的婴儿降生于世，而这个婴儿正是师婆和毗湿奴的孩子。孩子的哭声让摩西师头疼欲裂，他意识到小冤家出生了，决定用尽一切办法除掉他。由于摩西尼要守护蜂王女神，没办法养孩子，只能将他放在河面随波逐流，让有缘人收养。摩西沙来到河边，召唤出水精灵，派他去解决小冤家。下一秒，河里就出现一个大漩涡，准备把孩子淹死。眼看儿子要被卷入河底，师婆出现平息了漩涡，还给他带上一个铃铛保他平安。与此同时，有位拉卡国王一直在河边苦修，希望能得到一个儿子。他听到河里传来婴儿的哭声，就走到河里抱起了孩子。上岸后，师婆化身婆罗门劝他收养孩子，还给儿子取名为曼尼坎坦，意为脖子系铃铛之人。就这样，婴儿成了王子。很快过去十二个年头，小曼长成了翩翩少年，而膝下无子的王后也生了个亲儿子。在大臣的挑唆下，王后准备除掉小曼，他们设了一个计谋，可以把小曼送入虎口，由王后装病，买通御医说她得了绝症，只有山上母老虎的新鲜乳汁才能治疗。小曼听到后，决定上山找母老虎挤奶。次日，小曼就独自来到山上，老虎见到她，仿佛一只大猫咪，跟在她身后成了宠物。可惜是之功的，在她继续前行时，遇到了大水牛摩西师。冤家见面分外眼红，一言不合就干了起来。毕竟小曼就是为他而生的，摩西师肯定干不过小曼。武器被搞掉之后，摩西师发挥牛的特长，对准小曼就顶了过去，结果直接被小曼绊倒，摔了个狗吃屎。紧接着又被冤家用斧头抹了脖子。完成使命的小曼开心到手舞足蹈，竟然在摩西师面前跳了起来。一曲完毕，赫利赫罗显现在他身后，给大家拜年送好运，赶快点亮红心接好运，必能在新的一年宏图大展，万事胜利。解决完摩西师，毗湿奴也不用再男扮女装，由摩西尼变为毗老师本尊，而蜂王女神也回归成温柔的帕尔瓦蒂。小曼这边骑着大老虎回到了宫殿，向父母摊牌不装了，表明自己赫利赫罗之子的身份，把众人惊呆了。养父国王更是激动到直接下跪。随后师婆和毗湿奴各自带着老婆过来，他们给儿子安排工作，让小曼做喀拉拉地区的守护神。国王立马表示给他建立神庙。小曼用弓箭选址，把箭矢射在了梭里马拉拜山腰，这里也成为他的神庙和朝圣地。师婆觉得这个儿子长大了，便给他改名为阿雅潘，也就是赫利赫罗之子。再过了一段太平日子之后，因陀罗又开始作妖了。这天他带着老婆来小树林约会，准备去给老婆搞点泉水，刚好碰到一个仙人在树下苦修，便用天地的身份命令他帮自己取水。仙人不愿意，表示自己完成苦修前会一动不动。因陀罗见他不服从命令，竟然用金刚杵宰了仙人。仙人临死前发出终极诅咒。天帝因陀罗作死后，三相神开了个紧急会议，决定即刻罢黜因陀罗。